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趣拍片，我是 Alex。这期我们主要分享如何通过音效去铺垫氛围，以及如何对画面进行分析。希望大家看完之后有一些收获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转发并关注我们。那么我们直接进入正题。关于氛围音效，我们主要用到了 moment、drone、riser 这类的音效。我们将会列举3个例子，分别讲述它们在视频中的使用。我们先听听它们各自的音效。Moment 在一些节奏比较缓慢的视频中，它特别能体现那份厚重以及神秘的感觉。我们先来看看下面的片段，添加 Moment 之后的效果。它给人感觉沉稳厚重，好像有一种力量持续在空间散发出来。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，视频本身只添加 moment 的音效是不够饱满的？现在我们分析一下画面，2个画面都是与外太空有关，我们需要发散一下思维。这时候我们想要添加别的音效去丰富它，可以尝试联想一下，在浩瀚的宇宙中，无线电的通话会不会挺合适的？ The orbiter is in a heads down position on course for a 51.6 degree 137 by 36 statute mile orbit. 我们也可以添加卫星发出滴答的声加入其中。那么对比之前单调的 moment 音效，现在就会饱满很多了。如果更进一步，我们还可以添加情绪上去。假设我们在外太空，周围都是未知事物，多少会有些紧张。这时我们添加心脏跳动的音效，这样就会有一点点紧张感。The orbiter is in a heads down position on course for a 51.6 degree 137 by 36 statute mile orbit. 那么我们现在到了 drone， 它与 moment 有点类似，声音也比较低沉厚重。同样，我们先看看接下来的画面，添加它之后的效果。drone 有时候可以强调较为压抑的氛围，也可以暗示某个环境，例如比较庄严肃穆的场景，并且透点神秘以及产生空间感。按照刚才的思路，在添加完氛围之后，我们接下来进行第2步分析画面。第一个画面是一处教堂，除了可以添加教堂的钟声以外，假设周围是一片森林，日落伴且着鸟儿的鸣叫，我们也可以尝试添加环境音效。接着到了第2个画面，跳转到教堂顶部，在硕大的空间里，我们为了凸显这种感觉，可以添加合唱团的歌声，然后让这个歌声在这个空间里回荡。这时候我们把这些音效叠加上去，听听整体的效果。然后是 riser， 这个音效我们在转场音效的时候提到过，它搭配着 whoosh 和 hit 使用的时候，可以创造出非常具有力量感的瞬间。打破画面之间的联系。Riser 的特点就是在音调慢慢上升的过程中，它能产生一种张力感，
有种慢慢蓄力的过程。接下来的画面是火箭升空的片段，我们先来听听 Riser 在里面起到的效果，并且留意那种慢慢蓄力的过程。留意音轨的话，会发现视频中我们总共用了2个 riser 的音效去相互叠加。第一个 riser 它声音比较浑厚，但它并没有那种空间感。第2个 riser。它有一种声音在空间里回荡的感觉。其实，在加入 riser 的时候，相信大家已经能感觉到影片的氛围在逐步上升。在有了这个基础之后，我们再对画面进行分析。对比之前的视频，我们这次主要分析的是硬效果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有火焰喷射，有能量瞬间爆发，以及火箭产生烟雾散开出来的动作，而这些都是可以用来添加音效的。画面里火焰喷射的效果，我们使用的是热气球点火的音效。有时候大家找不到合适的音效，可以找找别的音效去代替它。而能量爆发的瞬间，我们则使用了 hit。第一个 hit 体现爆发能量的感觉，第2个 hit 则是为了衬托火箭喷射出来的烟雾。大家仔细留意一下这个细节，烟雾在炸开来的一瞬间是有一个往外扩散的动作的，然后大家听听这个 hit 的音效，便有那种往外散开的感觉。最后我们选用了轰鸣声去还原火箭升空后的音效。现在我们单独听听硬效果组合后的音效。如果我们想要更加生动，这个时候我们还可以添加火箭倒计时的声音，这样就会更加有代入感。现在我们把所有的音效同时播放，便有了最终的效果。5, 4, 3, 2, 1。现在我们已经知道了 moment、drone 以及 riser 这一类的音效，它的特点是什么样的。它们在影片中很少单独的去使用，往往是为了铺垫氛围，然后配合着别的音效一起去使用，让整体的感觉更加饱满。我们这期的素材是从 Paxos 这个网站下载的，这个网站的图片和视频都是可以免费下载使用。刚才开场40秒的片头，我们关掉背景音乐来听听其中的音效。5, 4, 3, 2, 1。关于这40秒的片头内容讲解，我们想放到下一期内容进行，因为我们想把它讲得更加细致一些。它有很多音效都是综合使用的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已经了解了这些音效各自的特点。再到下期和我们一起分析的时候，相信大家会清晰很多。Andy 目前正在收集一些实用的音效，我们估计在月底的时候规整好，然后分享给大家。喜欢我们视频的小伙伴们可以点赞、转发并关注我们。大家周末愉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